為感謝各界善事，對着60歲長輩長期關懷，華山下營天賽站16號佇咧下營活動中心舉辦建站15週年感恩茶會，邀請區長李宗翰、議員陳秋紅、天媽媽料理館執行長嚴永哲、小圓圓幼兒園長吳東憲、下營社區發展協會理事長陳義峰，各議員服務處代表等儕位貴賓親臨現場，甲長輩做伙欣賞2年來服務成果的相片，回顧10個檔來點點滴滴。我們華山在地服務已經滿15週年，那服務超過268位長輩。那我們除了每個月的到宅關懷訪視，我們更是舉辦多元性質的活動來給長輩參與。那我們今天活動呢，邀請到鄉營手作點心坊的陳春蘭老師來做創意飯糰。那我們運用顏色繽紛的4色米來搭配有機蔬菜，讓長輩們在塑形捏塑的過程當中，他們可以活絡手部筋骨跟活絡感官功能。那我們呢，在地經營15年，其實在鄉下經營不易，因為我們在這個整卡收窄比較沒有利人士的支持，但是呢，很感恩我們在地的公部門，還有我們政界的議員好朋友，然後還有我的義工夥伴們的一路以來的支持。區長李宗翰也感謝華山基金會長期照顧下營獨居長者，也希望有更多善心人士做伙關心生活周遭的長輩。華山基金會也要宣導，中秋亮起來，就是他們要照顧250位的老人給他們一個溫馨的一個中秋夜那有禮盒，也有餐會那這樣子募集大家的愛心，一起為我們老人貢獻一份心力。下營天賽站毋茫少有這處的活動，會當號召各界熱心民眾加入義工行列，共同關心在地苦惱。基金會熱心邀請社會大眾做伙加入愛老人的行列。台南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。